铁牛，烧！给我烧得干干净净！爹，我刚得到消息，罗通的粮草营被敌兵收了，组成了轮亲率大军，偷袭了罗通的中军营帐。把头，三位贤侄，在。传我的命令，集合队伍，马上出发。爹，咱们是要去救罗通吗？不，我们要趁机拿下黄龙岭，这可是天赐良机呀！娘娘，你怎么了？我肚子疼。娘娘。 皇上，昭仪娘娘有流产之兆啊！你说什么？皇上，贵元和杏仁是皇后娘娘派人送来的。皇后，哎，你哪家的呀？我看你挺漂亮的，不如回去给我当嫂子吧。你哥是谁啊？我哥哥，可是我们大唐的三军统帅罗通。皇上，今天不是我长孙无忧死，就是欧阳飞燕死。皇上，看着办吧。 行行，皇上，即使是你现在要杀了我，我这一辈子最爱的男人仍然是你。我喜欢的那个人是我今天抓回来的那个罗人。有没有搞错？小兵小将有什么好喜欢的？哎呦，你听我把话说完。我喜欢的人是罗人的哥哥罗通。你知道尤队死之前跟我说了什么吗？说了什么？他最大的愿望就是让我给尤兰找个好婆家。你到底喜不喜欢尤兰？ 公主，你们怎敢私闯我的房间？闯你房间怎么了？我还要干其他的事儿。铁雷，他要造反，他要喜欢的投降。别过来！走开！你要是再敢碰我，咬死你！迟早有一天，我会把你驯服。铁雷，白河台湾电影文化城《隋唐英雄传》。